牧野，签了吧。公司账上的窟窿你也看到了，这是对大家都好的方案。浩然，这公司是我一手做起来的，你让我零元转让。牧野哥，别说的那么难听，公司现在负债120万，你签了，债务我来扛。你不签，那就只能走法律程序了。你看，供应商的诉讼已经立案了，你是法人，这些债可都在你头上。行，浩然，你记住今天。牧野哥，别想不开啊，回老家种田也挺好的。一张去青石镇的票，单程还是往返？单程。陈牧野，32岁，餐饮公司创始人。哦不，前创始人。现在的身份是负债120万的失败者。哟，这不是建国家那个儿子吗？在城里开大公司的那个。啥大公司哦？听说黄了，灰溜溜回来了呗。当初走的时候多风光啊，说要带全家去城里住大房子。张叔，李婶儿。爸，我回来了。回来干啥？回来看看你和奶奶。看看，你要是混得好，用得着回来看看。丢人现眼！回来了，不管怎样，回来了。120万，就算每个月还1万，也要10年。行吧，先活着。哎，老婆子，你说城里人回村是享福还是受罪哦？那肯定是在外头待不下去了嘛，待得下去谁回这穷山沟沟？婶子说的对，城里房租太贵，还是咱村里空气好。牧野哥，你咋回来了？也不提前说一声，我去接你啊！临时决定的。胖墩儿，你这小卖部还开着呢？开着，就是没啥生意。村里人越来越少了，年轻的都跑了。哥，我听说了，城里那个公司，消息传得挺快。那个姓刘的不是东西，当初要不是你带他，他连锅都端不稳。过去的事儿了。胖墩儿，村里现在还有多少人？常住的撑死100来号，老的老小的小，能干活的都出去打工了，连村小学都合并到镇上去了。哥，你打算在村里待多久？先待着吧。李傻，饭要一口一口吃。牧野，快来吃，奶奶给你做的，你小时候最爱吃的。谢谢奶奶。建国，你那张脸能不能好看点？孙子回来了，你摆什么臭脸？我啥脸？我就这样。别理你爸，他就是嘴硬。昨晚你回来之前，他在门口站了半个钟头。牧野啊，回来就好，这个家有你在就热闹。对了，你还记得奶奶酿的那个酒不？记得啊，小时候偷喝过，被我爸追着打了半条街。前2天翻出来几坛老酒，少说存了10年了。你要不要尝尝？奶奶，那个酒你还会酿吗？会呀，就是没人喝了，懒得酿。怎么，你想喝？
古法酿酒，陈年老酒。苏干部，这是咱村陈建国家的儿子陈木爷，刚从城里回来，说想了解了解村里的情况。你好，我是驻村规划师苏念，你想了解什么情况？苏干部，我想问问，村里现在有什么发展规划没有？有，我做了一份3年规划方案，涵盖基础设施改造、农产品品牌化、文旅资源开发3个方向。方案做的挺漂亮，但我有个问题，这些规划村民知道吗？我在村民大会上讲过。讲过和听进去了是两回事儿。婶子大爷们看得懂 PPT 吗？那你觉得应该怎么做？先让人吃饱饭，肚子饿着的时候，没人有心思听你讲3年规划。陈先生，乡村振兴不是请客吃饭，没有系统规划，靠拍脑袋做事，最后只会一地鸡毛。苏干部，你说的对，但规划再好，落不了地也是白纸一张。都是为了村里好嘛，别伤和气。陈先生，如果有具体方案，可以书面提交给我，我会评估可行性。行，那我先回去写方案。对了，苏干部，你那个方案里的农产品品牌化，你知道咱村有古法酿酒的手艺吗？什么酿酒？没事，回头再聊。咋样？那个女干部好说话不？不好说话，但是个做事的人。那你俩刚才吵起来了？我在外面听着声音不对。没吵，交换意见。哥，我跟你说，那个苏干部来了快2个月了，村里人都怕他，做事太认真了，谁家门口堆个垃圾他都要管。有规划能力，有执行力，就是不接地气。如果能把他的专业和我的经验结合起来，这些都是我年轻时候酿的，最老的那坛有15年了。奶奶，这个酒用的什么粮食？本地的糯高粱加山泉水，用咱家祖传的酒去发酵。你太爷爷那辈儿就开始酿了，到我这儿是第4代。现在村里还有人会酿吗？就剩我一个了。年轻人都不学这个，嫌麻烦。奶奶，如果我想把这个酒做成品牌，卖到外面去，您愿意教我吗？你这孩子跟你太爷爷一个德行，他当年也说要把酒卖到县城去，结果怎么了？结果没赶上好时候。不过现在不一样了，现在有那个什么网上卖东西的。奶奶，您教我，这次我一定把它做成。行，但你得答应奶奶一件事儿，别糟蹋了这门手艺。哟，这不是建国家那个大老板吗？怎么着，回来视察工作了？海叔，好久不见，您这鱼塘不错啊，地挺大了。那是，我承包了10年了，全村就我这一个像样的产业，不像有些人在外面吹得天花乱坠，到头来灰溜溜跑回来。海叔，您这鱼塘用的是上游山泉水吧？水质不错。你问这干啥？随便问问。我看村里水资源挺好的，就是没怎么利用起来。陈木爷，我把话说在前头，这村里的事儿我管了10几年了，你刚回来，别想着搞东搞西的。海叔，我就一个回村的普通人，能搞什么？最好是你爸当年也想搞养殖，搞成啥样了？无父无犬子，别到时候又丢人。海叔说的对，我记住了，先走了，改天请您喝酒。领着点这小子，回来肯定没安好心。木野哥，120万的事儿你想好怎么还了吗？法院那边催得紧，我也帮不了你太多。
120万，不是不还，是得先有挣钱的路子。酿酒第一步是选水，咱家祖祖辈辈用的都是后山那个泉眼的水，冬暖夏凉，矿物质多。甜的。那是，这水酿出来的酒，别的地方学不来。你太爷爷说过，离了这口泉，就不是青石酒了。奶奶，这附近以前是不是有温泉？我小时候好像听人说过。有，再往山里走半个钟头，有个地方冒热气，不过路不好走，好多年没人去了。奶奶，改天我去看看。你小心点儿，那边路滑。慢点走，急啥？奶奶，您不是说我跟太爷爷一个德行吗？他当年是不是也这么急？就你嘴贫。看好了，第一步是蒸凉。这个高粱要泡够12个小时，泡到用手一捏就碎的程度。奶奶，您继续，我记着呢。第二步上赠，这个火候最讲究，大火蒸40分钟，中间要翻一次，蒸出来的粮食要熟而不烂，内无生辛。第三步是贪凉拌曲，这个酒曲是关键中的关键。咱家的酒曲配方传了4代人了，配方您还记得？都在我脑子里。12味草药，哪个多一钱，哪个少一钱，差一点味道就不对。4代人的手艺，12味草药的酒曲，后山山泉水，这不是普通的酒，这是有故事的酒。哥，你真打算做酒？不光做酒，酒是第一步，后面还有温泉民宿、乡村文旅，但得一步一步来。可是做酒要钱啊！你现在启动资金不需要太多，奶奶有配方有手艺，原料就是本地高粱，设备先用土法，最大的投入是包装和营销。营销，咱俩谁懂营销啊？你看这个，一个农村大姐拍自己做腊肉的过程，300万粉丝。还有这个，拍酿醋的，一条视频卖了2万单，这么多！关键不是产品多好，是故事够不够打动人。咱们有什么？4代传承的古法酿酒，78岁的老奶奶，后山的山泉水，快要消失的村庄，这些加在一起就是最好的故事。那需要我干啥？第一，帮我找村里还种高粱的人家，我要收粮。第二，你那小卖部能不能腾出一间屋子当临时仓库？没问题，哥，你说干就干。木爷，你们嘀嘀咕咕说啥呢？叔，我想问问您家今年种高粱了没？种了呀，不过卖不上价，愁着呢。如果我按高于市场价2成收，您愿意卖给我吗？高2成？你认真的？认真的。不过有个条件，得是本地老品种糯高粱，不能是杂交的。那我家种的就是老品种，我回去跟你婶子说一声。哥，你哪来的钱收粮啊？先收，钱的事我来想办法。第一步，让村里人看到利益，有了利益，才有信任。你搬这些东西干啥？酿酒。酿酒？你懂酿酒？别把你奶奶那些坛子给糟蹋了。奶奶教我的。你奶奶年纪大了，别折腾她。爸，我不是折腾，我想把奶奶的手艺传下去，顺便挣点钱还债。古法酿酒，如果是真的，倒是个切入点，但那个人靠谱吗？先让人吃饱饭，肚子饿着的时候，没人有心思听你讲3年规划。倒也不是完全没道理。马哥，一路辛苦了，赵总让您来看看。赵总对这边的温泉资源很感兴趣，先带我转转。这些房子一户补偿多少能办？这边的行情一户10来万就够了，村里人没见过大钱，好说话。赵总的意思是先摸摸底，看看有多少户愿意卖地。你在村里人头熟，这事儿交给你来办。没问题。不过马哥，赵总之前说的那个事儿，放心，项目起来之后，管理层的位子找不了你的。赵总说话算话。牧野哥，听说你回来了，我一直想来看你。志远，你不是在县城上班吗？周末回来看看我叔。牧野哥，你回村这事儿我听说了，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尽管说。不抽了，戒了。志远，你在县城做什么工作？在一家房产公司做策划，不过最近想回来发展，觉得农村机会多。是吗？那咱们想法一样，
哥，我听说你想搞酿酒，这个好啊，需要帮忙跑手续什么的，我在县城有点关系。行，到时候可能真得麻烦你。那我先去看望叔叔了啊。这个周志远以前不怎么跟咱们玩的，今天怎么这么热情？可能是真想帮忙吧。真的有温泉，水温够，水量也不小。如果能开发出来，又跑山上去了？看看地形。那山我走了几十年了，还用你去看？建国，你让孩子折腾折腾怎么了？年轻人有想法是好事。奶奶，我想办个事儿，想听听您的意见。说。我想办一场爸爸宴，请全村人来吃饭，我来掌勺。爸爸宴好多年没办过了，以前村里红白喜事才办。对，我想让大家尝尝我的手艺，顺便聊聊我的想法。光说没用，得让人吃到嘴里才行。好主意，你小时候就爱在厨房里转，做菜的本事是有的。不过办爸爸宴要不少食材，我手头紧。奶奶这里有点私房钱，你拿去用。奶奶不用。拿着，你太爷爷当年要是有人帮一把，说不定早就把酒卖出去了。奶奶帮不了别的，这点钱你别嫌少。谢谢奶奶，我不会让你失望的。别把你奶奶的钱糟蹋了。你爸那意思是同意了。免费请客，这小子搞什么名堂？该不会是想忽悠咱们干啥吧？管他呢，反正免费的饭去吃了又不亏。哥，他们都不信你，说你别有用心。让他们说，等吃到嘴里就知道了。你们别去凑那个热闹。一个在城里破了产的人，能请得起全村吃饭？我看就是个骗局。海哥，可是人家说免费。天上不会掉馅饼，他肯定是想让大家欠他人情，回头好让咱们干活不给钱。我跟你们说，谁去谁傻。陈牧爷要是真在村里站住脚，我这个能人的地位往哪儿摆？绝不能让他得逞。哎，听说陈牧爷托人收高粱办酒席，他从哪进的菜？好像是托镇上张屠夫送肉，菜从邻村菜贩子那儿进。太热了，这个温度下去，曲菌会被烫死，发酵不起来。我以为差不多就行。酿酒没有差不多，差1度，味道就差10里。这一蒸废了，重来。好，有耐心。你太爷爷说过，酿酒先酿心，心急的人酿不出好酒。奶奶，我这人别的不行，就是有耐心。急啥？饭要一口一口吃，酒要一坛一坛酿。好了，接下来就是等，发酵要20天，急不得。20天后就是他出场的时候。听说你要办爸爸宴，消息传得真快，怎么苏干部也想来吃？我想问你办这个宴席目的是什么？让村民信任我，用一顿饭？用一顿饭打开局面。苏干部，你的规划方案很专业，但村民为什么不配合你？因为他们不信任外来的专业。我是本村人，我用他们听得懂的方式，一顿好饭，一门手艺，一条挣钱的路，让他们先动起来。然后呢？然后等他们尝到甜头，你的规划才能真正落地。专业和人情缺一不可。你这套理论有点意思。周6中午，村委会广场，给你留个位置。我会去，不过不是给你面子，是去看看你到底能不能兑现承诺。本来就是个好的开始。哥，出事了！怎么了？镇上张屠夫说，明天的猪肉不送了，说是有人提前把他明天货全包了，让他没货给咱。谁包的？张屠夫不肯说，但我猜，
肉没了，菜呢？邻村那个菜贩子也打电话来了，说明天有事来不了。哥，这也太巧了吧！陈大海，断我的食材供应，想让我当着全村人的面丢脸。好，有意思。哥，明天就办宴了，没肉没菜怎么办？要不推迟几天？不推，推了就是认输。怎么办啊？喂，李哥，我是陈牧野。对，好久不见。我想问一下，你那个养殖场现在还杀猪吗？好，明天一早我派人去拉，要1头整猪。行，钱我转给你，谢了，李哥。张姐，我是牧野，你们村那个蔬菜大棚还有菜吗？我要50斤白菜，30斤萝卜，20斤豆角。对，明天一早，我让人开3轮去拉。好，谢谢张姐。搞定了。你哪来这些关系啊？以前做餐饮的时候，供应链上认识不少，有些关系不是一朝一夕能断。哥，你是真的牛！别夸了，明天一早你开你的3轮车去隔壁村拉菜，记住5点出发，别迟了。收到。海哥，听说陈牧野明天的宴席食材断了，是吗？那可惜了，大话说出去了，饭做不出来，看他怎么收场。那明天咱还去不去？去呀，怎么不去？去看热闹嘛！我倒要看看他陈牧野拿什么请全村人吃饭。这么晚了还不睡？明天的酱料得提前腌上，味道才能渗进去。你这是要做什么菜？主菜是青石老坛鱼，用咱家的老酒做酒糟，配上后山泉水炖的鱼汤，再加上我自己调的秘制酱。这道菜是我在城里餐厅的招牌，一份卖180。一份鱼卖180？在城里算便宜的。明天让全村人免费吃到，他们就知道我不是吹牛的。那鱼从哪儿来？奶奶，咱村口那个鱼塘是陈大海承包的，对吧？对呀，怎么了？他的鱼塘用的是山泉水养的鱼，品质好。我今天让胖墩儿去买了50斤。你用他的鱼做菜请全村人吃？对，他断我的肉和菜，我就用他的鱼做主菜。明天全村人夸这鱼好吃的时候，他脸上不知道是什么表情。你这孩子鬼精鬼精的，像你太爷爷。这刀工不像是业余的。我孙子从小就爱做饭，12岁就能炒一桌菜了。哥，来了快80个人了，桌子不够坐。没事儿，让大家挤挤，菜够。好香啊！这是什么鱼？青石老坛鱼，用咱村鱼塘的鱼，配上牧野哥奶奶酿的老酒做的。各位叔伯婶子，今天这顿饭是我回村后请大家的第一顿。话不多说，大家先吃，吃饱了咱再聊。好吃！这鱼怎么做的？从来没吃过这个味道。这汤又鲜又浓，比饭店的还好。我跟你说，这个味道，城里饭店一份怎么也得300块。
各位叔伯婶子，吃饱了吧？那我再请大家尝个东西。这是我奶奶酿的酒，存了10年的老酒，今天开一坛，请大家品品。这酒好酒，入口绵，回味甜，比镇上卖的那些强10倍。秀芳婶子酿的，我记得小时候喝过，没想到存了10年更好喝了。各位，今天请大家吃这顿饭，不光是叙旧，我有个想法，想跟大家说说。咱们青石村有好水，有好粮，有好手艺。奶奶这门酿酒的技术传了4代人，可惜一直没走出过这个村。我想做一件事儿，把咱村的酒做成品牌，卖到外面去。牧野，你说的好听，可是做品牌要钱啊！我现在确实没钱，但做这件事儿前期不需要太多投入。原料是咱村自己的高粱，水是后山的泉水，手艺是奶奶的。我需要的是大家的信任和配合。种高粱的叔伯们，我按高于市场价2成收你们的粮。第一批酒酿出来卖了钱，利润咱们分。高2成？真的假的？真的。我可以先签协议，卖不出去，亏的是我自己；卖出去了，大家一起赚。牧野，你说的好听，可你在城里开公司都亏了100多万，凭什么让我们相信你能把酒卖出去？海叔说的对，我确实失败过，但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刚才那顿饭好不好吃？好。那碗酒好不好喝？好。我做了10年餐饮，最擅长的就是把好东西卖出去。城里那次失败是被人算计，不是我能力不行。我不跟大家画大饼，就一句话：如果3个月内酒卖不出去，我所有投入的钱1分不要大家还。但如果卖出去了，咱们青石村就不只是一个快要消失的穷山沟了。牧野，我信你，我家3亩高粱都卖给你。我也信，反正高粱卖给谁都是卖，你给他价高。用一顿饭建立信任，用1碗酒展示产品，用一个承诺锁定合作，这个人不简单。也许可以合作试试。牧野啊，昨天那个鱼太好吃了，你啥时候再做一次？牧野，我家也有2亩高粱，你收不收？小陈，我家有个闲置的老房子，你要是需要仓库可以用。第一步算是卖出去了。哥，我数了一下，目前有12户愿意卖粮给你，加起来差不多有8000斤高粱，够不够？第一批够了，先酿100坛，做小批量测试。那包装呢？总不能用土坛子直接卖吧？包装我来设计，先做简约风格的，突出古法、手工、10年窖藏这些关键词，成本控制在每坛15块以内。定价呢？1斤装的，定价120。120？咱村的酒谁买啊？胖墩儿，你觉得昨天那碗酒值多少钱？确实好喝，但120，你去网上搜搜，手工酿造的纯粮酒，品质好的都在100以上。咱们有4代传承，有故事，有山泉水，有非遗潜力，120不贵，甚至可以更高。关键是怎么让人知道它值这个价？怎么让人知道？短视频。牧野哥，苏念姐跟我说你要拍短视频，我来了，我来了。你就是那个拍乡村生活的博主？对，虽然现在粉丝不多，但我拍摄剪辑都会。你放心，交给我。行，我的想法是这样的，不拍广告，拍过程。从高粱下地到泉水取水，到奶奶酿酒的每一个步骤，全部真实记录，让观众看到一坛酒是怎么从土地里长出来的。这个思路好，现在最火的就是这种过程感的内容。我之前拍过一个做豆腐的视频，就是这个路子，播放量比我平时高10倍。那就从今天开始，第1条视频拍奶奶在酒窖里开坛。没问题，光线我看看，这个酒窖的氛围感绝了，土墙、陶坛、老人家的手，天然的电影质感。产品有了，故事有了，传播渠道有了，接下来就看市场买不买账了。一顿饭就把人心收买了，哼，走着瞧。喂，马哥吗？我是大海。
对，就是上次那个事儿。你跟赵总说，那小子开始搞事儿了，要是不早点动手，以后地就不好拿了。行，我知道了，我这边盯着，有动静随时跟您说。又断水了，大海又把上游的闸门关了，我家稻田都快旱死了。叔，这水渠断水的事儿经常发生吗？年年都这样，一到用水高峰期，大海就把闸门关了，先紧着他的鱼塘。我们找过村长，没用。大海跟村长关系好。叔，这条水渠的产权归谁？公家的呀，集体资产。但他私自截流是违规的，对吧？道理是这个道理，可谁敢跟他闹啊？什么事？苏干部，我想查一下村里水渠的管理档案。灌溉水渠属于集体资产，使用权应该有明确的分配方案吧？你想做什么？陈大海私自截流公共水渠，影响下游农户灌溉。我想通过正规渠道解决这个问题。水渠管理办法在这里，按规定，灌溉用水按田亩面积分配，任何人不得私自截流，违规的话，村委会有权恢复原状。那为什么一直没人管？之前没有人正式提出过书面投诉。那我现在提。你什么时候准备的？昨天爸爸岩上那几个树碑跟我聊起来的，我说可以帮他们走正规程序，他们当场就签了。我会按程序处理，3天内给答复。谢了，苏干部。陈牧野，爸爸爷那天做得不错。苏干部这是在夸我。陈述事实而已。陈大海同志，根据村民投诉和实地核查，你私自关闭公共水渠闸门，违反了青石村集体资产管理办法第12条。现要求你在24小时内恢复水渠正常供水，否则村委会将依规收回你的鱼塘承包权。凭什么？这水渠我用了10几年了，用了10几年不代表合法，管理办法写得很清楚，需要我给你念一遍吗？大海啊，这事儿确实是你不对，开了闸门就行了，别闹大了。行，我开。哥，你太牛了，不动一根指头就把陈大海治了。不是我治他，是规矩治他。我只是帮大家走了正规程序。反正结果一样，大海那个脸色。陈牧言，你行。海叔，我没针对你，水渠是公家的，大家都要用。行吧，以后，你要是需要鱼，从我塘里拿，给你便宜点。谢谢海叔，以后酒坊做起来了，咱们村的鱼也可以搭着一起卖。他这是认怂了？不是认怂，是识时务。小反派解决了，接下来的对手不会这么容易。你就拿这个来。条件有限，先凑合看，内容是认真写的。品牌定位：青石老酒4代首酿，目标客群25到45岁，注重品质的中产消费者。销售渠道：短视频电商为主，线下体验为辅。第1年目标：月销1000坛，营收120万。你以前做餐饮的时候也是这么规划的？差不多，不过餐饮的供应链更复杂，酒反而简单，产品标准化程度高，保质期长，适合电商。这里你写申请非遗认证，你知道非遗申请的流程有多复杂吗？知道，所以我写的是第2年目标，第1年先把产品做出来卖出去，有了市场验证再申请。思路是对的，但你这个计划有几个问题。第一，食品生产许可证，你要合法销售必须有 SC 认证。这个我想过，第1批可以走农产品初加工的路子，以散装形式小范围销售，等有了收入再建标准车间。第二，商标注册，青石老酒这个名字你查过没有？有没有被注册？还没查，我帮你查。第三，你的财务预算太乐观了，启动资金你写了3万，但实际上加起来就不止这个数。那你觉得要多少？至少5万，而且要留2万的流动资金应对意外。资金的事
可以想办法。县里有乡村创业扶持贷款，利率很低，我可以帮你对接。苏干部，你这是要帮我？我帮的不是你，是青石村。你的项目如果能成，对村里的产业振兴有实际意义，这是我的工作。不管什么原因，谢了。别谢太早，把计划书重新打一份电子版给我，格式规范点，我帮你对接贷款的时候要用。苏干部，合作愉快。去吧，别耽误我工作。你看，好水是没有颜色的，但对着光看会有一点点蓝，闻起来没有任何味道，喝起来有一点点甜。这个画面太好了，老人家的手，清澈的泉水，背后的青山，这就是最好的品牌故事。对，这就是我要的，不用任何修饰，真实本身就是最大的卖点。我打算做一个系列一坛酒的诞生，从选粮、取水、制曲、发酵、窖藏，每个环节一条视频，最后一条是开坛品酒。节奏呢？多久发一条？3天一条，先养号，等粉丝积累到一定量再开直播带货。行，就按你说的来。商标没被注册，你运气不错。哼，有意思。哥，第3批粮到了，张叔家的，品质不错。饱满度够，放到阴凉处，明天开始泡粮。谁呀？又是赵德发的人？不像，是省城的牌照。你好，请问这里是青石村酒坊？是，我是负责人陈牧野，您是？我姓何，何建明，做酒类经销的，在省城有几家门店。最近在网上看到一条视频，一个老太太在酒窖里开坛的那个，就是你们这里？对，就是我奶奶，何总专程从省城过来的。视频里那个酒窖的环境，那些老坛子的年份，我想来看看是不是真的。等等，你是陈牧野，牧野小厨的陈牧野？何总认识我？当然认识。3年前省城美食节，你那个牧野小厨拿了金奖，我当时就在评委席上。后来才听说你的餐饮公司出了点状况，没想到你回老家做酒。好酒，入口绵柔，中短有粮食的甜香，尾韵悠长，带一点花果香。这个酒曲配方不简单。小陈，说实话，我做了30年酒，这个品质的纯粮手酿酒市面上很少见了。你打算怎么卖？目前计划走短视频电商，先做线上。线上可以，但这种酒的品质值得进高端渠道。我在省城有3家精品酒行，如果你愿意，我可以帮你出线下。何总，我很感谢您的认可，但现在酒坊刚起步，产能有限，第1批只有100坛，我想先把线上做起来，等产能稳定了再谈线下合作。稳重，不急着扩张，先把基础打牢。你比很多年轻人想得清楚。不急，什么时候准备好了，随时联系我。牧野以前在省城拿过金奖。怪不得那天爸爸娘做的菜能好吃，原来是真有本事的人。那他回村做酒，是不是真能成？哥，省城的酒商都来了，你怎么从来没跟我说你拿过金奖？过去的事儿了，重要的是现在。身份这张牌，不是我主动打的，但既然被人揭开了，也好，省得我一个一个去证明自己。你们知道吗？牧野以前在省城拿过美食金奖，那个酒商专门从省城开车来找他的。我就说嘛，爸爸赢的手艺不是一般人能有的，人家是真正的大厨。那他怎么会被合伙人骗了呢？能耐人也有栽跟头的时候嘛，但人家有本事，在哪儿都能东山再起。牧野，昨天那个酒商靠谱不？靠谱。何总在省城做了30年酒生意，口碑很好。不过我没急着跟他合作，先把自己的事儿做扎实。那个金奖是真的？真的。3年前省城美食节参赛的有200多家餐厅。我就说嘛，我孙子从小就有出息。建国，你当年还不让他学厨，说没出息。吃饱了。你爸今天话多了，好兆头。
来了，坐吧。贷款的事儿有进展吗？我跟县农商行对接了，你的情况符合返乡创业青年扶持贷款的条件，额度5到10万，年业率3.8%，需要提供商业计划书和村委会推荐信。推荐信能开吗？我来写，村长那边我已经沟通过了，没问题。苏干部，你是不是有话想问我？你以前的餐饮公司年营收多少？最高的时候1200万。1200万营收的公司创始人回村酿酒卖120一坛，你不觉得屈才吗？不觉得，在城里做1200万是给别人打工，供应商、房东、平台，每个人都在分我的钱。在村里做120一坛，每一分钱都是实实在在的。而且这里是我家，我想让这个地方变好，不只是为了赚钱。我信了。我说贷款材料下周交，别迟了。收到，苏干部。今天是咱们青石村酒坊正式开工的日子。第一批酒用的是各位叔伯种的高粱，后山的泉水，奶奶4代传下来的手艺。这坛酒是咱全村人的酒。你太爷爷要是能看到今天，他看得到。记住，蒸粮的时候要元气，蒸汽从蒸子四周均匀冒出来，才说明火候到了。哥，酿酒这活比我想象的累多了。这才哪到哪儿，等发酵的时候，每天要翻坛测温，记录数据，20天不能断。那我这20天不能出村了，你负责后勤就行，翻坛的事儿我来。这是酒曲的12味药，我只教你一个人，你记好了。最关键的是这味野菊花，必须是咱后山9月采的，别的地方的不行，它决定了酒的回甘。奶奶，这个配方我能不能做一些改良？比如在保持核心风味的基础上，调整一下口感，让年轻人也能接受。可以试，但有一条，核心的6味药不能动，那是根，根不能变，枝叶可以调。明白了，传承核心，创新表达。孺子可教。苏念姐，今天拍的素材太好了，奶奶智取那段我剪出来肯定爆。播放量怎么样了？第一条视频，奶奶开坛那个已经50万播放了，评论区全在问哪里能买到。50万，比我预想的快。姐，你说实话，你是不是对牧野哥有点改观了？我对项目有信心，跟对人改观是两回事。是，跟人没关系。那你为什么脸红了？没红，光线问题。希望这条能破100万。120万播放。牧野哥爆了，昨晚那条视频爆了，120万播放。120万，那不是全省人民都看到了？评论区好多人问在哪儿买，我们是不是该开个店铺了？别急，酒还在发酵，最快也20天后才能出第一批。现在要做的是趁热度在，继续发内容，把粉丝养起来。等酒出来的时候，直接转化。那我接下来拍什么？拍等待发酵的过程，每天翻坛的记录，温度变化，让观众跟着我们一起等这坛酒。等得越久，期待越高，到时候开坛那条视频就是最大的爆点。哥，你这脑子真的是做营销的料。流量来了，但产品还没准备好，这个节奏要控制好。太快了，供不上；太慢了，热度过了。贷款批了，7万，下周到账。谢了，苏干部。别谢我，谢你自己的计划书写得好。另外，我帮你查了一下，青石老酒的商标注册已经提交了，预计2个月内下来。效率真高。还有件事，你那个短视频我看了。哦，苏干部也刷短视频，了解市场动态而已。我想说的是，评论区有人问你们有没有食品经营许可证，这个问题如果不解决，后面会很麻烦。我知道，第一批走农产品初加工的路子，合规的，但长期来看，确实需要 SAI 认证。我帮你对接了县市场监管局的人，下周他们来做一次现场指导，告诉你标准车间需要达到什么条件。苏干部，你帮了我很多。帮青石村
好，帮青石村。对了，下周视频要拍一期驻村干部带你看乡村振兴，你要不要出镜？我不上镜。不露脸也行，就拍你的手指着规划图讲解，专业感拉满，观众会很买账。我考虑一下。不急，饭要一口一口吃。哥，外面来了2个人，西装革履的，说是找你的，其中一个是刘昊然。让他进来。牧野哥，好久不见啊！听说你回老家创业了，我特意来看看你。浩然，有话直说。行，那我直说了。牧野哥，这是法院的催款通知，120万的债务你已经逾期3个月了，再不还，我只能申请强制执行。牧野哥，我也不想为难你，但120万不是小数目，你现在这个酒坊能还得起吗？这位是浩然，这笔钱我会还，但不是现在。牧野哥，我也有难处，公司运营需要资金，你这120万压着我也周转不开。你给我6个月，6个月后我分期还清。6个月太久了，最多3个月。3个月后如果还不上，那我只能让法院来处理了。到时候你这个酒坊，你收的那些高粱，都可能被查封。3个月够了，那我等你好消息，牧野哥，别让我失望啊！120万，你之前没说过这么多。说了怕你不敢帮我贷款。你打算怎么办？3个月内把第一批酒卖出去，100坛，每坛定价120，就是12000，加上网上散装零售，3个月回款15万不是问题。先还一部分，剩下的分期。万一卖不到预期呢？那就想别的办法，但不会连累村里人。需要帮忙的话说一声。3个月够了，这些酒不会让我失望的。120万啊！他要是还不上，咱们的粮食钱能拿到吗？就是说，万一法院来查封，咱们这高粱款不就打水漂了？我看还是先观望观望吧，别到时候钱没拿到，粮也没了。哥，张叔、李婶还有老赵家都说不想卖粮了，说怕你还不起债，连累他们。刘昊然这一手不只是逼债，还是在破坏我的信任基础。他知道，在农村，信任比钱重要。哥，怎么办？要不我去一家一家劝？劝没用，嘴上说再多，不如让他们看到实际的东西。什么实际的东西？走，去找苏干部。你需要的是一个信任背书，让村民相信，就算你个人有债务，他们的利益也是有保障的。对，我想开一个村民大会，当众把账算清楚。怎么算？第一，把我的债务和酒铺的账完全分开，酒铺的收入先付村民的粮食款，再付运营成本，最后才是我的利润。我个人的债用我个人的利润还，不动酒铺的公共资金。这个思路对，但光你说不够，需要有第三方监督。所以我想请你来当这个监督人。村委会监管酒坊账目，每月公示收支明细，村民随时可以查账。你愿意把账本公开？有什么不愿意的？我又没做亏心事，透明才能建立信任。好，我来安排村民大会，明天下午。各位叔伯婶子，我知道大家在担心什么。昨天有人来找我要债120万，这是事实，我不瞒大家。但我今天要跟大家说清楚3件事。第一，这笔债是我个人的，跟酒坊无关。酒坊的账和我个人的账从今天起完全分开。苏干部代表村委会监管酒铺账目，每月公示。第二，大家的粮食款是酒坊的第一优先支出，酒卖出去了，第一笔钱先付给大家，然后才是其他开支。我个人1分钱不拿，直到大家的钱全部结清。第三，如果3个月后酒坊没有收入，
我把贷款的钱拿出来，先把大家的粮食款结了。亏的是我自己，不会让任何一个叔伯婶子损失1分钱。这是我写的承诺书，白纸黑字。愿意继续合作的，我跟你签协议，保障你的权益；不愿意的，我尊重，绝不勉强。牧野，我信你，协议我签。谢谢大家，我不会让你们失望。奶奶，疼了。这个味道对了，再叫2天就可以出坛。100坛，咱们的第一批酒。你太爷爷在天上看着。这账算得明明白白的，1分钱都有去处。苏干部监管的，假不了。公开透明，用数据建立信任。这个人确实跟我想的不一样。我觉得 A 最适合短视频，原生态有质感，拍出来好看。可是 A 看起来太土了吧？城里人会买吗？第一批用 A， 原因很简单，我们的卖点就是真实和手工，太精致反而失去了辨识度。等品牌立住了，再出 B 和 C 做产品线延伸。那标签呢？手写的，让奶奶写，她的毛笔字比任何设计师做的都有味道。正面青石老酒4个字，奶奶手写；背面青石村4代首酿山泉古法，加上生产日期和批次号，简单干净，有记忆点。定价还是120，一斤装120，半斤装68。第一批做个开坛首发的限量概念，只卖100瓶，卖完即止。饥饿营销，我喜欢。开坛那天我做一场直播，肯定爆。思路清晰，但我有个建议：第一批不要全部走线上，留20坛放在村里，让来参观的人现场品尝购买。你是说体验式消费？对，短视频引流到线下，让人来村里买酒、看酿酒过程，体验乡村生活，这才是长期的商业模式，不只是卖酒，是卖体验。苏干部，你这个脑子不做商业可惜了。我做的是乡村规划，本来就包含产业设计。那咱们算正式搭档了？算合作伙伴，工作关系。行，工作关系。牧野哥，3个月倒计时开始喽，别让我等太久。3个月，第一批酒后天出坛，下周上线，100坛，12000块的营收，不够还债，但够证明这条路走得通。一步一步来，急炸，饭要一口一口吃。完美，比我年轻时候酿的还好一点。你那个温度控制的法子管用。各位家人们，这就是我们等了20天的青石老酒，今晚8点直播间见。家人们，今天是青石老酒开坛首发日，限量100坛，卖完就没了。先请我们的酿酒师奶奶给大家讲讲这个酒。这个酒啊，用的是我们村自己种的糯高粱，后山的泉水，我家传了4代的酒区。家人们，50坛已经卖完了，还剩50坛，100坛全部售罄，61小时03分，卖完了，卖完了。100坛，121坛，12000。哥，咱们的第一桶金。别高兴太早，扣掉高粱成本、包装、物流，到手大概8天。8000也不少了，1个月前咱还啥都没有呢。这只是开始，100坛是试水，证明产品有市场。接下来要做的是扩大产能，稳定供应。第一批卖完了，但离还债还远得很。3个月的期限已经过去了半个月，得加速了。
哥，出事了！县里环保局来电话了，说有人举报咱们酒厂违规排放废水，要来现场检查。违规排放，咱们酿酒产生的废水就是洗凉水和冷却水，全部浇了后院的菜地，根本没有外排。我也这么说呀，但人家说接到了举报，必须来查。什么时候来？说是明天上午。举报？谁会在这个时候举报？酒刚卖出去，势头正好，有人不想让我继续。环保举报这个事儿，不管是不是恶意的，都必须认真对待。如果检查不通过，酒坊会被要求停工整改。我知道，所以我需要你帮我确认咱们现在的生产流程有没有任何环保上的漏洞。小型食品加工作坊的环保要求主要是3点：废水处理、废气排放、固废处置。你们的情况，废水你说浇菜地了，这个需要有记录和照片证明。废气，酿酒过程的蒸汽不算污染物，没问题。固废，酒糟你怎么处理的？酒糟送给村里养猪的老赵家了，当饲料用。有没有书面的转让记录？没有，口头说的。这就是漏洞。环保检查要看带账记录，光口头说没用。那现在补来得及吗？明天上午检查，今天下午把所有记录补齐。废水浇灌的照片、酒糟转让的协议、生产日志，我帮你做模板，你填内容。行，现在就干。签字。这是酒糟转让协议，我下午已经让老赵签过了。谢了，没有你，我明天肯定过不了。以后做事要有台账意识，农村创业不是只靠手艺和人情，合规是底线。记住了。明天检查的时候，我陪你。好。你好，我们是县生态环境局的，接到群众举报，来做一次现场检查。欢迎，请进。你们的废水怎么处理的？我们酿酒产生的废水主要是洗凉水和冷却水，水量很小，全部用于后院菜地灌溉，没有外排。这就是灌溉区，我们有记录，记录很完整。酒糟呢？酒糟全部转让给本村养殖户做饲料，这是转让协议和接收方签字。生产日志有吗？有，比很多正规工厂做的都规范。陈老板，检查结果没有问题，你们的废水处理和固废处置都符合小型食品加工作坊的环保要求。谢谢两位。不过我建议你们如果后续扩大产能，最好提前做一个环评备案。现在规模小可以免评，但产能上去了就需要了。明白，我会提前准备。过了，过了，太好了，吓死我了！多亏了你，昨晚那些材料要是没准备好，今天肯定过不了。下次别等到最后一刻，提前做好合规准备，就不用这么狼狈。是，苏老师教训的对。别叫我老师。好了，没问题。是，那小子不知道从哪儿弄来的台账，全部合规。环保局的人说没毛病。有意思。一个刚回村的年轻人做事倒是滴水不漏。赵总，要不要换个方式？不急，环保只是试探。我想看看这个陈牧野到底有多少斤两。那块温泉地我志在必得，一个小酒坊挡不了我的路。让周志远继续盯着，等他露出破绽。明白。你这个市场分析部分太简单了，银行要看的是数据支撑，不是你的感觉。那怎么改？把你直播的数据放进去，1小时售罄100坛，短视频累计播放300万，粉丝增长曲线，这些才是银行想看的。有道理。辛苦了，要不要喝点什么？我去小卖部拿。这个点小卖部早关了。那喝这个，奶奶煮的姜枣茶还热着，挺好喝的。苏干部，你为什么来青石村？工作分配，
省城名校的硕士主动申请驻村，不像是分配。我外婆是农村人，她一辈子没走出过那个村子。我小时候每年暑假都去她那里，那是我最快乐的时光。后来外婆走了，村子也空了。我读研的时候做了一个乡村振兴的课题，去调研才发现，像外婆那样的村子，全国有几万个，都在慢慢消失。我想做点什么，哪怕只是一个村子，能让它活下来就够了。你会做到的，咱们一起。材料整理好了，明天我送去银行，你早点回去休息。我送你回宿舍。不用，就隔一条路。那我看着你走到门口。这个人值得。赵总，您找我？听说你跟陈牧野有债务纠纷，120万。他现在回村搞什么酒坊，我怕他拖着不还。他那个酒坊最近势头不错，短视频火了，第一批酒也卖完了。是，所以我才着急。他要是真做起来了，有了钱，说不定就不认这笔账了。刘总，我有个提议，你那120万的债权转让给我怎么样？转让？我按面值8折收96万，现金给你，债权转到我名下，后面的事儿我来处理。赵总，您为什么要买我的债权？做生意嘛，各取所需。你拿到现金解决燃眉之急，我多一个跟陈牧野谈判的筹码，双赢。赵总，容我考虑2天。不急，但别考虑太久，我的耐心有限。96万，拿了这笔钱，公司至少能撑半年。至于陈牧野，赵总，我考虑好了，转让。喂，陈牧野先生您好，我是赵德发先生的法律顾问，通知您一下，刘浩然先生已将对您的120万债权转让给赵德发先生，今后的还款事宜，请与赵总这边对接。什么时候的事儿？昨天签的转让协议，相关文件我们会快递给您。哥怎么了？刘浩然把债权卖给赵德发了。什么意思啊？意思是，我现在欠的不是刘浩然的钱了，是赵德发的。那赵德发要是拿这个来逼你，他不会只是要钱，他要的是青石村的地。这笔债是他手里的一张牌。赵德发终于正式下场了。哥，还有多远啊？我快不行了。快了，再走10分钟。你上次也说10分钟，已经走了半小时了。你平时该多运动。你们2个体力怪物。是温泉，咱村后山有温泉。我上次来确认过了，今天带你们来做正式检测。水温42度 ，pH 值7.2，弱碱性，硫化物含量在安全范围内。这是优质的碳酸氢钠型温泉，水温稳定，水质好，出水量也不小。如果开发出来，能做温泉民宿，不只是民宿。温泉加古法酿酒体验乡村风光，这是一个完整的文旅产品。游客来了可以泡温泉、看酿酒、品老酒、住民宿，停留时间至少2天1夜。那咱们村不就发了？别急，温泉开发不是小事儿，需要地质勘探、环评、规划审批，一步一步来。我回去做一份初步的可行性报告，如果数据支撑得住，可以申请县里的文旅开发专项资金。那就拜托苏干部了。哥，我有个问题。说。这个温泉，陈大海知道吗？应该不知道，这条路太难走了，平时没人来。那赵德发呢？他不是一直想买咱村的地吗？要是让他知道这里有温泉，这个信息暂时保密，在正式立项之前，不要对外透露。同意。知道这件事的人就咱们3个，谁都不说。今天去后山了。奶奶，
您知道后山那个冒热气的地方吗？知道啊，你太爷爷年轻的时候，冬天会去那里泡脚，说是泡完浑身舒坦，干活不累。那为什么从来没人开发过？那时候谁懂开发啊？再说路也不好走，后来就没人去了。怎么，你想搞那个？想，但不急，先把酒坊稳住，温泉是第二步。你这孩子心里装的事越来越多了。一步一步来，但赵德发那边不会给我太多时间，得在他出下一招之前，把温泉项目的框架搭起来。赵总，欢迎欢迎，您亲自来了。老张啊，咱们是老朋友了，客气什么？今天来是有个好事想跟乡亲们说说。我赵德发是从农村出来的，发了点小财不能忘本。今天给咱们青石村捐10万块钱修路。10万修路，真的假的？真的真的，赵总是大善人。乡亲们，我在县城做了点生意，一直想为家乡做点贡献。这次修路只是第一步，后面我还想在咱们村搞点开发，让大家都能受益。赵总，搞什么开发？初步想法是搞个度假村，咱们这里山好水好空气好，城里人周末来度个假多好。到时候需要用地，我会按市场价补偿，绝不让乡亲们吃亏。哥，赵德发亲自来了，捐了10万修路，还说要搞度假村。我看到了，你不过去看看？不急，让他先表演。赵德发今天来了，我知道，捐10万修路，顺便提了度假村开发。你怎么看？经典套路，先用小恩小惠建立好感，再提开发的事。等村民觉得他是好人了，卖地的时候就不会太抵触。我也是这么判断的，但问题是，他说的度假村选址在哪儿？如果我猜的不错，就是后山那一片，温泉所在的区域。他知道温泉的事儿吗？不确定，但他在这个时间点来不是巧合。我们的温泉信息只有3个人知道。苏干部，温泉可行性报告加快做，我们得赶在他之前把项目立起来。明白，我这周就交初稿。修路，修的是通往后山的路。他不是在做善事，是在为自己的开发项目铺路，字面意义上的铺路。赵德发，你比刘昊然难对付多了，但你犯了一个错，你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爸，您脸色不太好，今天别下地了吧？少管闲事，种了一辈子地，还用你教我？爸，没事，就是起蒙了。你爸昨晚咳了半宿，我让他去镇上看看，他不去。我下午带他去。他肯跟你去才怪。建国，建国，你怎么了？快来人啊！医生，我爸怎么样？暂时稳定了，是急性心肌缺血，幸好送来的及时，但他的心脏有基础问题，长期劳累加上高血压没控制好，血管狭窄比较严重。严不严重？需要住院观察，做进一步检查。如果血管狭窄超过70%，可能需要做支架手术。费用大概多少？检查加住院先准备2万，如果要做手术，可能要5到8万。好，我知道了，谢谢医生。
我听大壮说了，你爸怎么样？稳定了，要住院。要多少钱？钱的事我来想办法，你不用。谢谢，我没事了。你不用什么都自己扛。酒房的事儿耽误了没有？没有，大壮在看着，您放心。那个胖子靠得住吗？靠得住，他就是嘴碎，干活不含糊。木爷，我年轻的时候也想过搞事情。那年我25，跟村里几个人合伙搞养殖、养鸡，贷了3000块钱。那时候3000块是大数目。后来呢？后来赶上鸡瘟，一夜之间死了大半，剩下的卖了也不够还贷款。你奶奶把嫁妆卖了帮我还的债。从那以后，我就再没敢折腾过，老老实实种地一辈子。所以你说要回来创业的时候，我害怕，我怕你跟我一样，到头来一场空，还连累家里人。爸，我不一样，我知道你不一样，你比我有本事。那个金家，那个酒商，我都看到了，但我还是怕。当爹的就是怕儿子受苦。爸，您当年没做成的事儿，我来做，不只是为了我自己，也是为了您，为了咱们这个村。那你好好干，别把身体搞垮了。跟你爸聊了？聊了，他跟我说了当年养鸡的事。那件事儿是他心里的结，30多年了，从来不提。今天肯跟你说，是真的放下了。奶奶，我不会让他失望的。奶奶知道，你去忙吧，这里有我守着。医药费的事儿，你别操心这个，你爸有新农合，能报大半，剩下的奶奶还有点积蓄，你把酒坊的事顾好就行。奶奶，等酒坊赚了钱，我第一件事就是给您和爸买最好的保险。去，别在这里煽情，快去干活。爸，你放心，这一次我不会输。建国啊，医生说了，以后不能太累，不能生气，饮食要清淡。知道了，你说了800遍了。爸，地里的活以后我找人帮忙干，您就在家歇着。我又不是废人。爸，爸，这个住院之前做的，你那个破架子放不了几坛酒，我看着碍眼。爸，谢谢。别谢，就是闲着没事干。哥，账号粉丝突破50万了。最新一条视频就是你爸做除酒驾那个，播放量280万。我爸做除酒驾的视频，你拍之前问过我爸了吗？没，但效果真的好。你看评论。下次拍之前先说一声。不过这次算了，别让我爸看到就行。绝对不让。木野哥，你爸这波是无意间帮了大忙啊！这条视频带来的关注度比咱花钱投广告都强。是啊，真实的东西永远比编出来的有力量。初步结论：可行，水温稳定，水质达标，出水量满足小型温泉项目需求，但有2个前提条件。说。第一，需要做正式的地质勘探，费用大概3到5万。第二呢？第二，温泉所在的山地属于村集体用地，要开发需要报县自然资源。村民那边问题不大，关键是审批。审批流程我熟悉，可以帮你跑，但有一个风险，如果赵德发也盯上了这块地，他可能会在审批环节做手脚。
他在县里的关系比我们广。那就得抢时间，在他反应过来之前，把立项手续走完。我明天就去县里递材料。那个楚酒家的视频我也看了。苏干部也刷短视频了。了解舆情，走了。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走，但陈木也知道，暴风雨前的平静，往往是最危险的时候。民宿选址在温泉下方200米的平台上，这里地势平坦，能建3到4间木屋，温泉池就在上方，用管道引水下来。施工周期多久？简易木屋结构1个月能完工，但前提是资金到位。贷款还剩4万，加上第2批酒的收入，够第1期的。先建2间，试运营。哥，这山路能不能先修个台阶？我快累死了。台阶在计划里，下周修，你先忍忍。消息已经传开了，陈慕言要在后山搞温泉民宿。好消息，温泉开发的初步立项已经通过了，县里认为这个项目符合乡村振兴方向，原则上支持。太好了，正式批文什么时候下来？还需要补充地质勘探报告和环评，我已经联系了省地质队，下周来做勘探。费用呢？地质勘探3万，环评1万5，但这笔钱可以申请县文旅专项补贴，我帮你递了申请，预计1个月内批下来。也就是说，我先垫付，后面报销。对，你现在垫得起吗？紧一点，但能撑住。第2批酒下周出坛，预售已经排满了。那就推进。牧野哥，听说你要搞温泉民宿，大手笔啊！小打小闹，试试看。需要帮忙吗？我在县城认识几个做工程的，价格公道。暂时不用，施工队已经找好了，谢谢支援。那行，有需要随时说。每次我有新动作，他都是第一个来关心的人，巧合。牧野啊，别客气，今天请你吃饭，就是想认识认识。听说你在青石村搞得风生水起，我很佩服年轻人的闯劲儿。赵总过奖了，小打小闹而已。别谦虚，你那个酒坊短视频做得很好，我也关注了，还有温泉民宿的计划，格局不小。赵总消息灵通，做生意的嘛，耳朵要灵。牧野，我今天找你是想谈个合作。什么合作？我愿意投资500万，占股40%，你继续做管理，我出钱出资。赵总，您的好意我心领了，但我想问一个问题，您投资的条件是什么？条件很简单，温泉那块地的开发权由我来主导，你负责酒坊和品牌运营，温泉度假村的建设和经营归我。赵总，容我考虑几天。当然不急，但牧野啊，你那120万的债期限快到了吧？如果我们合作，这笔债可以一笔勾销；如果不合作，来喝一杯。胡萝卜加大棒，投资是诱饵，债务是威胁。赵德少，你终于露出真面目了。赵总，我会认真考虑的。500万，哥，这不是好事儿吗？他要的是温泉地块，一旦让他拿到开发权，整个后山都是他的。到时候村民的利益谁来保障？那你打算怎么办？拒绝，但不能直接拒绝，得找个合适的方式。那债的事儿呢？他手里捏着你120万。这个，我再想想办法。500万换温泉开发权，他这是想用最小的代价拿到最大的资源。温泉地块如果按正常市场估值，远不止这个数。我知道，
所以我不会答应。但他手里有你的债权，如果你拒绝，他可能会用债务施压。我想过了，他现在不会走法律程序，因为走法律程序只能拿回120万，拿不到温泉地块。他需要我自愿合作。你的意思是，他暂时不会撕破脸？对，只要我不明确拒绝，他就会继续等。我需要的是时间，在他失去耐心之前，把温泉项目的审批走完，让村集体成为开发主体。到那时候，他就算想买，也得跟全村人谈。那你打算怎么回复他？当面拒绝，但用一种让他觉得还有机会的方式。赵总，您的提议我认真考虑了，500万的投资我很感谢，但温泉地块属于村集体资产，我个人没有权利做主。哦，按照规定，集体资产的开发需要村民大会表决，我可以帮您牵线，但最终决定权在村民手里。牧野，你是个聪明人，村民大会的事儿我理解。那我换个方式，我不要开发权，我要参股。你的温泉民宿项目，我投300万，占30%，经营权归你。赵总，说实话，我现在的项目还在起步阶段，估值不明确。等地质勘探报告出来，正式立项之后，我们再谈具体的合作方式。您看怎么样？那我等你的好消息。不过牧野，别让我等太久，我这个人耐心有限。赵总放心，我是做事的人，不会拖。拖住了，但最多拖1个月，1个月内必须把立项手续走完。哥，物流出问题了。怎么了？镇上那个快递点说，从明天起不接咱们的件了，说是业务调整，暂停合作。什么时候的事？刚才打电话通知的。我问为什么，对方支支吾吾说不清楚。赵德法，他开始动手了，不是正面来，是切我的供应链。张哥，咱们合作的好好的，怎么突然不接了？牧野兄弟，不是我不想接，是上面打了招呼，说你们那个酒坊的件暂时不让发，我不能说，但你自己心里应该有数。兄弟，我也是打工的，得罪不起你。行，我理解，谢了张哥。不接。您好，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断我活路，逼我就范，你以为这样我就会低头？喂，胖墩儿，叫上林小溪，今晚到我家来，我有个想法。物流被掐了，但货必须发出去。我的方案是自建物流网络。自建？咱哪有那个能力？不是建快递公司，是联合周边几个村的小卖部和代收点，组成一个接力式物流链。咱们村到镇上有3个村，每个村都有小卖部。我跟他们谈，每转运一件给5块钱手续费。货从咱村出发，经过3个中转点，到镇上的另一家快递公司，不是被赵德发控制的那家。另一家快递公司哪家？县城有一家新开的物流公司，规模小，但没有被赵德发渗透。我今天打听过了，他们愿意接。每件多花5块钱中转费，200坛就是1000块，能接受。短期方案，等赵德发发现这条线路，可能还会来堵。但到那时候，我们的第3批酒已经发出去。那长期怎么办？长期，等我们的量大到一定程度，快递公司会主动来找我们合作，到时候谁堵都堵不住。哥，3个点全谈好了，明天就能开始转运。好，我这边县城的物流公司也签了合同，明天开始发货。母爷啊，有人欺负你就是欺负咱全村，这点忙还是帮得上的。就是，咱们的高粱款还指着你呢，你的货发不出去，我们也跟着急。谢谢各位叔伯，等酒坊赚了钱，一定不会忘了大家。
这就是青石村，一个人的事儿，就是全村的事儿。他把这事儿拍成视频了。是，而且播放量已经50万了，还在涨。评论区都在说支持农村创业。聪明，把困难变成营销素材，把自己包装成被欺负的弱者。这个年轻人比我想象的难对付。赵总，要不要继续施压？暂停，现在舆论在他那边，继续施压只会让我们被动。换个方式。什么方式？从内部瓦解。一个人再强，团队散了就什么都不是。好消息，地质勘探队下周1到。另外，县文旅局的补贴申请初审通过了，预计2周内拨款。太好了，这一关算是过了。你看起来很累。还行，比在城里被人算计的时候好多了，至少现在身边有靠得住的人。第3批酒什么时候开始酿？后天，这次扩大到300坛，产能在慢慢爬升。销售渠道呢？光靠直播够吗？不够，我打算联系何建明之前那个省城酒商，线下渠道也该铺了。思路对，线上引流，线下变现，2条腿走路。当初那个公司，如果我没动那个心思，牧野哥，浩然，你怎么来了？哥，我想跟你谈谈。哥，我公司快撑不下去了。当初我把债权卖给了赵德发，拿了96万。本来想撑半年，结果3个月就烧完了。现在供应商追债，员工要工资，我快扛不住了。浩然，你当初设局夺走我的公司，我没追究；你把债权卖给赵德放，让我被人拿捏，我也忍了。现在你来找我合作，你觉得我该答应吗？哥，我知道我对不起你，但我现在真的走投无路了。我不会跟你合作，但我也不会落井下石。你走吧。以后各走各的路，你欠我的那些就当我交了学费。浩然，别再走歪路了，你的能力不差，只是心术不正，改了这个毛病还能东山再起。这一页翻过去了。家人们，今天是青石老酒第3批首发，这一批我们做了一个新品青石春酿。用今年新收的高粱酿造，口感更清爽，适合年轻人。家人们，在线人数突破5万了，300瓶全部售罄，用时52分钟，比上次还快。等等，哥，青石老酒上了平台的地方特产热搜榜第3名。热搜，我们上热搜了！300坛，均价110，3万3，扣掉成本1万2，物流3000，平台抽成2000，到手大概1万6，加上前2批的收入，咱们总共赚了多少？3批加起来，净利润大概3万8。3万8，哥，咱们发了！离发了还远，但至少证明了一件事：这个产品有市场，而且市场在快速增长。下一步，联系何建明，谈线下渠道。线上的天花板很快就会到，必须打开线下。还有呢？还有，第4批酒扩大到500坛，产能必须跟上。500坛，那我得再招几个人帮忙了。招，从村里招，让更多人参与进来，这本来就是目的。陈木眼看着这一切，心里踏实了一些，但他知道，赵德发不会坐视不管。这条河是从山上流下来的，工地在上游施工，
泥沙和建筑废水直接排进了河里。你也觉得这河脏了吧？自从那个工地开工，我们这一片的水就没法用了。投诉过好几次，没人管。投诉到哪里了？环保局说是来查过，但后来就没下文了。环评报告里写的是，施工废水经沉淀池处理后达标排放，但实际上根本没有沉淀池，废水直排入河，这是造假。赵德发，你在青石村装好人，在别的地方却违规排污，这些证据如果坐实了，不急，这张牌要在最关键的时候打出来。我在县城看到赵德发的工地有违规排污的迹象，拍了些照片。你确定？排水管直接伸进河里，河水明显被污染，周边居民也投诉。这个事情你打算怎么处理？暂时不动，证据还不够充分，需要更多的佐证，而且现在不是出手的时机。我们的温泉项目还在审批中，如果这时候跟赵德发正面冲突，他可能会在审批环节卡我们。你说的对，先把自己的事儿做稳，证据继续收集，等时机成熟再用。我打算接下来几周抽空去他的其他项目看看，如果邻县那个别墅项目也有同样的问题，那就不是个案，是系统性违规。需要我帮忙吗？帮我查一下赵德发名下所有项目的环评备案信息，这些是公开的，你通过正规渠道就能查到。好，我今天就查。赵德发，你以为你的底子干净？每个人都有弱点，你的弱点就是你的贪心，让你在别的地方留下了把柄。违规排污、超范围施工、占用林地。赵德发，你胆子不小。20天，温泉立项要3周，时间刚好卡在一起。如果立项在债务到期之前完成，我就有了跟赵德芳谈判的底气。如果来不及，来得及，必须来得及。谁在我下班后打开过这个文件？王大爷，前天晚上有人来过村委会吗？有，周志远来过，说是帮他叔拿个文件，我就让他进去了。他进了哪间办公室？我没注意，他说拿完就走，我就没跟着。有个情况，我办公室的温泉选址图不见了，电脑文件3天前深夜被人打开过。值班大爷说那天晚上周志颖来过村委会。你确定是他？不能100%确定，但时间和人物都对得上。而且，我回想了一下，每次我们有新进展，赵德发那边都能很快知道。环保举报的时间点、温泉的消息、你的商业计划、信息泄露的源头，一直没找到。如果是他，那从一开始，赵德发就在我身边安了一个人。你打算怎么办？
暂时不打草惊蛇。如果周志远是内鬼，现在揭穿他，赵德发会换别的方式了。不如利用这一点。利用？让他继续传递信息，但传递的是我想让赵德发知道的信息。你要反过来利用这条信息渠道。对。但从现在起，真正重要的信息，温泉审批进度、证据收集的事儿，只有你和我知道，不告诉任何人，包括王董。明白。周志远，我希望我猜错了，但如果没猜错，这盘棋从现在开始，我要主动下了。对不起，木野哥，但这个机会我等了太久了。今晚咱们就在这儿架篝火庆祝。来来来，敬木野哥，敬咱们的民宿。木野哥，来一个，唱歌还是才艺都行。有了灯起。小心。谢谢。你唱歌还挺好听的。大学时候在酒吧驻唱过一阵，赚生活费。你的经历还挺丰富。穷人家的孩子，什么都得试试。陈慕言。没什么，到了，晚安。苏念，你刚才想说什么？小苏，组织上考虑到你在青石村已经住了快1年了，工作成绩很突出。现在县里有个新项目需要你，城东新区的规划方案急需专业人才。调我回县城？对，下周一到岗。青石村那边会安排新的驻轮干部接替你。但是领导，青石村的温泉项目正在审批关键期，如果我这周走，小苏，组织安排要服从。青石村的项目可以交接给接任者，城东新区的事儿更禁忌。调令来得太突然了。城东新区的项目确实存在，但为什么偏偏是现在，偏偏是我？我在县里有些关系。是巧合，还是有人在背后推动？木野，我有件事儿要跟你说。什么时候走？下周一。温泉项目的审批，我会在走之前把能做的都做完，材料已经递上去了，剩下的是等批复。但如果中间出了问题，新来的人不一定能处理。你觉得这个调令是正常的吗？我不确定，但时间点太巧了。没事儿，你去吧，组织安排要服从，这边的事儿我来想办法。木野，温泉项目的所有材料我都整理好了，交接文件明天给你，有任何问题随时打电话给我。赵德发，先断我的物流，再调走我的搭档，把我身边的支撑全部抽掉。苏干部，你走了谁管我们啊？会有新的干部来的，放心，
青石村会越来越好。姐，你一定要回来看我们。会的。苏干部，路上注意安全。苏念，路上喝奶奶做的姜枣茶，保温杯装的。等你回来。哥，你没事吧？没事儿，走吧，还有活要干。陈牧野，你说等我回来，那我一定会回来的。大壮兄弟，好久不见，忙着呢。你是赵总那边的，你找我干啥？别紧张，就是聊聊天儿。赵总让我带句话，他很欣赏你的能力，想请你吃个饭。我跟赵总没啥好聊的。大壮，你在酒房干了这么久，一个月拿多少钱？3000、4000？赵总说了，如果你愿意来他那边帮忙，月薪15000起步，管吃管住，年底还有分红。不去，我跟牧野哥是兄弟。兄弟归兄弟，生意归生意。大壮，你想想，你在酒坊累死累活，最后赚的钱大头都是陈牧言的，你分到多少？赵总不是要你背叛谁，就是觉得你的能力值更多的钱，你考虑考虑，不急。酒坊每月营收大概5万，他的工资3500。陈牧远说过，等赚了钱会给大家分红，但具体多少、什么时候一直没有明确。胖墩儿，明天帮我去县城递个材料，早上7点出发。好。胖墩儿，最近怎么了？心事重重的。没事儿，就是有点累。是不是有人找过你？谁找我了？没有啊。赵德发开始从内部下手了。胖墩儿，不管遇到什么事儿，跟我说，咱们是兄弟，有什么不能商量的？陈先生，通知您一下，您的温泉项目审批材料因为地质勘察数据存疑，需要重新补充第三方复核报告。什么？上周递交的时候说材料齐全了，上面要求追加的，您尽快补充吧，窗口期还有10天。追加第三方复核，这不是正常流程，是有人在审批环节做了手脚。牧野，抱歉，刚才在开会，怎么了？温泉审批被追加了第三方复核要求，不是正常流程。我知道了，我想办法。你那边还好吗？还好，你别担心我，先顾好那边。陈先生，还款期限还有5天，请做好准备。
还没输，只要酒还在，就还没输。赵德发，你逼我到这一步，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您好，请问有什么事儿？我要实名举报，举报对象是德发地产有限公司法人赵德发，涉嫌多个项目违规排污、超范围施工、占用林地。这些材料您是怎么收集的？全部来自公开渠道和实地拍摄，照片和视频有 GPS 定位和时间穿，环评文件从官网下载，居民投诉记录来自公开的网络平台。好的，我们会按程序受理，请您留下联系方式，后续可能需要您配合调查。没问题。还有一件事，赵德发目前持有我个人的120万债权，并以此对我施压，我担心举报后他会加速追债报复，请问有没有什么保护措施？举报人信息我们会严格保密，如果对方有打击报复行为，您可以随时向我们反映。明白了，谢谢。举报材料递了，接下来看纪委那边的速度。好，我这边也有进展。温泉审批追加复核的事儿，我找到了省厅的朋友帮忙过问，应该能加速。苏念，谢谢你，哪怕不在身边，也一直在帮我。今天去县城了？办点事儿。那个赵德法是不是在为难你？您怎么知道？我又不是聋子，村里人都在说赵德发想买咱村的地，你不让，他就各种使绊子。你心里有数就行，别把自己逼太紧。爸，放心，我有办法。饿了没？我给你下碗面。好。老头子，你是在用你的方式告诉我，你站在我这边。谁举报的？纪委那边没透露举报人信息，但从举报内容来看，翡翠湾和山水间2个项目的违规细节都有，能掌握这些信息的人不多。陈慕言，赵总，现在怎么办？纪委说下周来现场核查。核查就核查，翡翠一道的排污管让人今天就拆了，现场清理干净，再让人补一套废水处理的网线刀记录。山水间那边超范围施工的部分先停工，围挡往外扩一圈，把痕迹盖住。来得及吗？来得及。纪委的效率你又不是不知道，从受理到现场核查至少1周时间够了。但陈木业这笔账我记下了，他的债务后天到期，到时候我让律师直接走法律程序，查封他的酒坊，冻结他的账户，让他知道跟我作对的代价。明白。胖墩儿，好几天没见你了。哥，我有件事想跟你说。说。赵德发那边的人找过我，给我开了1万5的月薪，让我去他那边干，我没答应，我就是犹豫了几天。哥，对不起，我不该瞒着你。我知道，你知道，你最近心不在焉，躲着我不来上班，我猜到了。哥，我真的没想背叛你，就是那个数字太大了，我一时没忍住想了想，但我想了好几天，想明白了，钱再多也比不上兄弟。我跟你干不是为了钱，是因为你是我哥，你做的事儿是对的。胖墩儿，你能跟我说实话就够了。还有一件事我一直想跟你说，等温泉民宿开业，酒坊年利润过50万的时候，你占1成干股，这是你应得的。哥，你不用这样。不是施舍，是你的付出值这个价。以前是我考虑不周，只顾着往前冲，没把兄弟的利益说清楚，对不住。哥，以后谁再来找我，我直接轰走。行，不过有件事我得跟你说，赵德发的债务后天到期，他很可能会走法律程序来查封酒坊。那怎么办？我已经举报了他的违规行为，纪委在查，
但时间上可能来不及。他的律师比纪委快，接下来几天可能是最难的时候。你还跟我吗？跟。赵德发，你以为查封了九旁就赢了？不，这场仗才刚刚开始。今天赵德发的律师可能会来，不管他们说什么做什么，你不要慌，也不要跟他们起冲突。那酒呢？他们会不会把酒搬走？查封是冻结，不是没收。酒还在酒房里，只是暂时不能卖。但我们的品牌、配方、客户，这些他拿不走。还有一件事，我昨天把赵德发违规的证据备份了3份，一份在纪委，一份在我的云盘里，一份寄给了省城的何建明保管。就算他想销毁证据，也来不及了。那他销毁现场的那些痕迹？销毁痕迹本身就是新的违规。纪委的人不是傻子，现场和环评报告对不上，反而更说明问题。陈牧野先生，这是法院的财产保全裁定书，因您未按期偿还赵德发先生的120万债务，法院依法对您名下的青石村9副相关资产进行查封。我配合，但我有几个问题，查封范围是什么？酒房内的成品酒和生产设备，不包括原材料和个人物品。好，还有，酒坊的经营场地是村集体资产，不在我个人名下，不在查封范围内吧？对，场地不在范围内。明白了，请便。查封了，但这不是结束，是赵德发最后的疯狂。纪委那边一旦有结果，这张封条就是废纸。各位叔伯别担心，酒坊暂时停一停，但大家的粮食款我已经全部结清了。等事情解决了，咱们继续。大壮，听说酒坊被封了，你来干什么？赵总让我来跟你说，现在陈牧也完了，酒坊封了，债也还不上，你跟着他没前途了。赵总的 offer 还有效，15000的月薪，随时可以来。你回去告诉赵德发，我王大壮这辈子就跟牧野哥一条路走到黑，他给100万我也不去。大壮，你想清楚了？想清楚了。还有，你以后别来我店里了，不欢迎。叔婶儿，牧野哥的酒坊暂时被封了，但这事儿很快会解决。我来跟大家说一声，大家的粮食款都结清了，不用担心。牧野哥说了，等事情过去，酒坊会继续做，比以前更好。大壮，牧野那孩子不会有事吧？不会，我哥有办法的。哥，我今天把全村跑了一遍，跟大家说了情况。你去安抚村民了啊？我想着你现在事儿多，这种跑腿的活我来干。胖头儿，谢谢。哥，你别跟我客气，我之前犹豫那几天已经够丢人了，现在就想多干点，把那几天的账补回来。兄弟，兄弟！你也是被赵德发坑的？不完全一样，但我们有共同的对手。
老周叔，我想问问，你们村有多少户受到了赵德发项目的影响？至少20户，林地被占，水源被污染，补偿款到现在都没给全，我们告了好几次，都被压下来了。如果我告诉你，现在有机会让赵德发受到法律制裁，你们愿意配合？怎么配合？我已经向县纪委举报了赵德发的违规行为，但我一个人的证据可能不够有力。如果你们也愿意提供证词和证据，被占的林地照片、未兑现的补偿协议、水污染的检测报告，这些加在一起，纪委就不可能不重视。我去叫人。我家的林地正在这里被占了3亩，1分钱补偿没给。我有水质检测报告，去年自己花钱测的，重金属超标。这些材料我汇总后，统一递交给纪委。大家放心，举报人信息会保密。小伙子，谢谢你，我们等这一天等了3年了。不用谢，赵德发欺负的不只是我一个人，大家联合起来，他就不可能再一手遮天。省厅那边回复了，温泉项目的追加复核要求被撤销了，认定为程序瑕疵，不需要补充材料，审批恢复正常流程。另外，我查到了，当初追加复核的要求是县自然资源局某个科长私自加的，没有走正式审批流程。这个科长跟赵德发有利益往来，证据留好，这也是一条线。已经留了，你那边怎么样？联合了邻县20户受害村民，证据链越来越完整了。加油，快了。赵德发，你的网越收越紧了，但你不知道的是，我的网也在收。对，何总，温泉项目的审批下周就能批下来了。省厅那边已经打了招呼，对，批下来之后我们就启动招商。第1轮融资我打算要800万。好的，到时候再详谈。志远，你在这儿？牧野哥，路过。酒房的事我听说了，你还好吧？还行，撑着呢。温泉项目快批下来了，批下来就好。那太好了，需要帮忙吗？暂时不用。对了，志远，下周3县里有个招商对接会，我打算去参加，到时候可能需要你帮我约几个县里的人。没问题，我帮你联系。下周3招商对接会，这个假消息，看你多久传给赵德发。赵总，周志远刚发来消息，陈慕言说温泉项目下周批下来，还要参加周3的招商对接会，第1轮融资有800万。这么快？省厅那边不是卡住了吗？周志远说，陈慕爷打电话时提到省厅打了招呼。如果温泉项目真的批下来了，那我手里的债权就没有谈判价值了。他有了融资，还清120万，轻轻松松。那怎么办？周3的招商对接会，我也去，当面看看他到底是真有底气，还是在虚张声势。纪委确认周2上午去翡翠湾现场核查，我联系的省厅朋友会同步关注。好，周2之后一切都会不一样。赵德发，你一直觉得你在下棋，但你不知道，你已经走进了我的棋局里。还有一件事，想当着大家的面说清楚。放心，项目起来之后，管理层的位子少不了你的。赵总说话算话。这是假的，你伪造的。志远，这段录音是你上周在村口跟马哥通话时录的。你那天站的位置，正好在小卖部的监控范围内，监控画面和录音时间完全吻合。还有，苏念办公室的温泉选址图，是你趁值班大爷不注意的时候复制，值班记录上有你那天晚上进出的时间。周志远，你叔是村长，你怎么能做这种事儿？出卖全村人的利益，你对得起你叔吗？我只是想
赵德发说项目起来后给我一个位子。我在县城混了这么多年，什么都没混出来。志远，我理解你想出人头地，但你选错了方式。你出卖的不只是我，是全村人的利益。对不起，牧野哥，对不起。对不起的话留给你叔说。你现在需要做的是，把你知道的关于赵德发的所有事情全部交代清楚。纪委那边需要你的证词。我配合。陈先生，这些材料加上之前的举报内容，证据链已经很完整了。我们今天上午已经去翡翠湾做了现场核查，结果怎么样？现场发现了明显的证据销毁痕迹，排污管被拆除，但管道接口还在。墙上记录的纸张和墨水明显是近期补做的，这些行为本身就构成了妨碍调查。那接下来我们会依程序推进，但我可以告诉你，赵德发的问题不小，涉及多个项目、多个违规事项，加上妨碍调查，这不是简单的行政处罚能解决的。大概需要多久？正式立案调查的话，1到2周会有初步结论。谢谢，我等你们的好消息。那酒坊什么时候能解封？等纪委那边有结论。如果赵德发被立案，他的债权主张可能会被冻结，查封自然就解除了。那个赵德发会坐牢吗？看调查结果，违规排污、占用林地、妨碍调查，如果都坐实了，至少是行政拘留，严重的话可能移送司法。哥，那咱们现在干啥？等，但不是干等，趁这段时间把温泉民宿的后续规划做好，审批一下来，立刻动工。还有一件事儿，下周县里有个真正的招商推介会，不是我编的那个，我打算去参加，正式推介青石村的文旅项目。你不是说酒坊被封了吗？拿什么去推荐？酒坊是暂时的，我推荐的是整个青石村，温泉、酿酒体验、乡村民宿、短视频 IP， 这一个完整的文旅生态，不只是一个酒坊。等这件事结束，我要回去，回到青石村，回到他身边。苏念姐，你回来了！回来了，这次不走了。不走了？你不是调去县城了吗？辞职了。你回来了？回来了，辞了职，不是住分干了，是以个人身份回来的。为什么？这是我重新做的青石村文旅整体规划方案，比之前那份完善了3倍，温泉、酒坊、民宿、研学基地全部打通。我想留在这里，把这个方案做成现实，不是因为工作的安排，是因为我自己想。欢迎回来，苏念。这个必须发！我在县城这段时间没闲着，重新做了市场调研、竞品分析、财务模型，结论是青石村的文旅项目3年内可以做到年营收500万以上，比我预想的还大。关键是要形成生态闭环，游客来了，泡温泉、看酿酒、品老酒、住民宿、买特产、拍短视频打卡，每个环节都有消费点，停留时间越长，客单价越高。资金呢？下周的招商推介会是个机会，如果能拿到县文旅专项扶持资金，加上何建明那边的线下渠道，启动资金就够了。苏念，你辞了公职来做这个，不后悔？我外婆的村子已经消失了，但青石村还在，我不想再错过一次。那合伙人？合伙人。赵总，纪委已经正式立案了，
翡翠湾和山水间2个项目的违规事实基本认定，加上妨碍调查的行为，情况不太乐观。能不能协调？这次不是县里能压得住的，有省厅的人在关注，加上邻县20多户村民联名举报，影响面太大了。还有多少时间？从立案到移送司法，通常1到2个月。但如果您主动配合调查，退还违规所得，可以争取从轻处理。从轻处理，在最终结果出来之前，我还有一件事要做。下周的招商推介会，陈牧野要去推荐他的温泉项目，我要在那之前把这个项目搅黄。怎么搅？推介会的评审委员里有3个是我的人，让他们在评审环节否决青石村的项目，只要拿不到扶持资金，他的温泉项目就启动不了。赵总，现在这个节骨眼上，在做这种事儿，我赵德发做了30年生意，从来没输过。就算要倒，也不能让陈莫野踩着我的尸体上去。牧野，我刚从一个朋友那里得到消息，赵德发在活动推介会的评审委员，他想在评审环节否决我们的项目。哪几个评审？具体名字还在确认，但我朋友说至少有2到3个跟赵德发有利益往来。推介会后天就开了，来得及应对吗？如果我们提前知道是哪几个人，可以做针对性准备，但如果不知道，不用知道是谁，我换个思路。什么思路？推介会的评审只是一个环节，真正决定项目能不能拿到扶持资金的是县领导的态度。如果我能在推介会上让县领导直接表态支持，评审委员的意见就不重要了。怎么让县领导表态？用事实说话。我们的短视频数据、销售数据、村民增收数据、温泉勘探报告，这些是硬指标。再加上纪委正在查赵德华的事儿，县领导不会在这个时候站在一个被调查的人那边。有道理。那推介材料需要重新调整，把数据部分加强，弱化融资需求，强调社会效用和政策契合度。你来改，明天一早给我。好。赵德发，你的最后一招，我接住了。推介材料我改好了，重点突出3个数据：短视频账号累计播放量1亿2千万，酒坊半年营收突破20万，带动本村12户农户增收。好，再加一页温泉项目的社会就业预测，建成后预计带动就业30人以上，年接待游客2万人次，带动周边消费500万。我把咱们的短视频精选剪了一个3分钟的宣传片，推荐的时候可以播。我能帮啥忙？你明天跟我一起去，穿正式点。我去借件西装。各位领导，各位评审，我是青石村的陈牧野。今天我不讲商业模式，先给大家讲一个故事。半年前，我回到青石村的时候，这个村子只剩100来号人，年轻人都走了，留下的是老人和孩子。村里没有产业，没有收入，连小学都合并到镇上去了。半年后的今天，青石村有了自己的品牌青石老酒，短视频播放量过亿，带动12户农户增收。我们还发现了温泉资源，正在规划文旅项目。我不是来要钱的，我是来告诉大家，乡村振兴不是口号，是可以做出来的。青石村就是证明。今天的项目都很好，我特别关注青石村的文旅项目，数据扎实，模式清晰，社会教育突出。希望评审组认真评估，好项目要大力支持。小陈，你们的项目做得很好，县里会全力支持。有什么需要协调的，直接找乡村振兴办。谢谢县长，我们一定把项目做好，不辜负大家的期望。赵总，有件事我想当面跟您说。说，您手里那120万的债权，我会还，但不是现在，等纪委那边的事情有了结论，我们再谈还款方式。陈牧野，你以为你赢了？我没觉得赢了，我只是在做对的事。年轻人做生意不要太绝，给别人留条路，也是给自己留条路。赵总，这句话我原封不动还给您。如果您当初不是想强取豪夺，而是真心跟村民合作，今天的局面不会是这样。哥，50万，咱们拿到了！轻点儿。苏念，谢谢你的方案，没有你，今天不会这么顺利。10
是你讲的好，那个开场确实打动人。喂，好的，明白，谢谢同志。怎么了？纪委通知，赵德发的案件已经移送公安机关，涉嫌违规排污、非法占用林地，妨碍调查，公安已经介入了。那酒坊的查封，赵德发一旦被立案，他的民事诉讼会被终止，查封自然解除。结束了。快了。赵德发，现在正式通知你，你因涉嫌污染环境罪、非法占用农田地罪，被依法刑事拘留。你有权保持沉默，但你所说的一切将作为证据使用。我要见我的律师。你的律师就在旁边。陈先生，因债权人涉嫌刑事犯罪被拘留，相关民事诉讼依法终止。酒坊的查封即日结束。解封了！酒坊解封了！哥，酒还在，都还在。对，都还在。哥，要不要做一场酒坊解封的直播？粉丝们等了1个月了，都在问什么时候恢复发货。做，但不要渲染战胜恶人的叙事，就说酒坊恢复正常运营了，感谢大家的等待和支持。明白，正能量，不煽动。各位朋友，让大家久等了，青石老酒回来了。接下来我们会加大产能，保证供应，同时我们的温泉民宿项目也正式启动了，欢迎大家来青石村做客。被告人赵德发犯污染环境罪，判处有期徒刑3年；犯非法占用农用地罪，判处有期徒刑1年6个月，数罪并罚，决定执行有期徒刑4年，并处罚金人民币200万元。违规所得依法追缴，受损生态环境限期修复。判了4年。判了。小伙子，谢谢你，没有你牵头，我们这些老百姓不知道还要被欺负多久。是大家一起的功劳，没有你们的证词和证据，光靠我一个人也不行。以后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尽管说，我们那边20多户人家都记着你的好。赵德发，你输了，不是输给我，是输给了你自己的贪心。4年，那他出来的时候，咱们的项目早就做大了。对，而且他的债权因为刑事判决已经被法院依法处理了，120万的债务，法院认定其中80万属于赵德发通过不正当手段获取的债权，予以撤销，剩下40万我分期偿还。40万，比120万好多了。是，这笔钱用酒坊的利润还，半年就能还清。好了，过去的事翻篇了，接下来全力做温泉民宿，争取年底前开业。收到。我负责宣传。全部达标，可以申请营业执照了。比我想象的还好。设计方案改了7版，施工过程盯了3个月，能不好吗？辛苦了，苏总。别叫我苏总，
叫合伙人。各位叔伯婶子，跟大家汇报一下这半年的成绩。酒坊半年累计营收32万，净利润14万，所有农户的粮食款已全部结清，高于市场价20%的承诺兑现了。温泉民宿下个月正式开业，试运营期间已经接到了50多个预约。最后一件事儿，经过村民大会表决，温泉民宿项目由村集体持股60%，我个人持股40%，年底分红按持股比例分配。也就是说，民宿赚的钱大头是全村人。木爷，你是咱村的大功臣，以后谁再说木野坏话，我可不答应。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是大家一起干出来的。接下来还有很多事儿要做，但我相信，青石村的好日子才刚刚开始。路脏了，我顺手扫扫。爸，您现在是村里的义务保洁员了。以后游客要来，村口不能太邋遢。我来吧，您歇着。我又不是干不动。各位叔伯婶子，今天是咱们青石村文旅项目的第一次分红，酒坊加温泉民宿全年净利润48万，按照村集体60%的持股比例，村集体分得28万8千元。这笔钱按照村民大会通过的方案，每户均分12000元。我家一年种地也就挣这么多，这还只是第1年，明年民宿全面运营了，肯定更多。剩余部分留作村集体公共基金，用于修路、装营灯、改善公共设施。建国，高兴不？有啥高兴的？12000而已。那你怎么笑了？你儿子有出息，你该高兴。妈，木野这孩子，我为他骄傲。你早该说了。木野，爸为你骄傲。对去吧。晚上回家吃饭，我炖了鸡。你说的检查设施就是这个？设施也检查了，顺便请你喝杯酒。行吧，难得你请客。1年前我刚来青石村的时候，觉得这个地方没救了，现在回头看，变化太大了。你也变了。我哪里变了？以前你只信数据，现在你信人了。是你教会我的。数据是骨架，人情是血肉，2个都要有。苏念，有句话我想了很久，一直没找到合适的时机说。留下来，跟我一起，不只是合伙人，是所有的意思上的一起。陈牧野，
你知道我为什么辞职回来吗？为了青石村。为了你。从你在医院走廊崩溃的那天起，我就知道了，我不是回来做规划的，我是回来跟你在一起的。那从现在起，不只是合伙人了。欢迎欢迎，这边走，先去民宿安顿。家人们看到了吗？青石村的年轻人回来了，以前是往外走，现在是往回走，这就是乡村振兴最好的证明。小陈，半年不见，变化太大了。这个车间的标准已经可以申请 SC 认证了，正在申请，预计下个月就能拿到。好 ，SC 认证一下来，我那3家精品酒行立刻上架。另外，我还帮你对接了2家省城的高端餐厅，他们对青石老酒很感兴趣。谢谢何总。不用谢，好产品值得被更多人知道。对了，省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中心的朋友托我问，你们的古法酿酒技艺有没有兴趣申报省级非遗？当然有兴趣，这是奶奶一辈子的心愿。那我帮你牵线，材料准备好了，随时递。这就是短视频里的青石村，比视频里还漂亮。欢迎来青石村，民宿往山上走，温泉池已经烧好了，晚上还有篝火晚会，免费品尝我们的青石老酒。